今天我休假，和老宝贝一起来林旺的菜市场买一点鸡肉还有肉回家。一片，然后要一块豆腐，那个3块钱，那个要2块就行了。勤俭持家的好男人。还要一个小米辣跟青桔啊。不，青桔要3个，青桔要来1个。吃玉米了喽。糯玉米。汤你就等一下吃嘛，好吧？没有，我不给你吃先了。好，你不能吃那么烫的。好不好吃？还甜。还行。它虽然糯了，但是也甜。老宝贝说想吃原地的鲜肉馄饨了，于是我们就过来买了半斤，看着它现包的。满载而归的老宝贝，我们今天打算吃椰子鸡。老宝贝在备菜了，我们等一下就去吃椰子鸡了。等一下我们去海边吃。好，老公你好浪漫哦。要洗好菜，我们拿过去又不远。好。那是。你去休息吧，你去坐一会，等一下可以了，我再叫你们就去吃，好吧？好，爱你哦。今天我们没有聚餐，就我们2公婆，好吗？安安静静的。对，就我们2个人慢慢享受。太香了。这是你最爱的苹果。反正我们慢慢吃。派出所。老宝贝先把桌子、椅子这些全部都拖过去，然后开2个椰子应该够了。这个是我在团购上面买的，只要5元1个，我觉得还是挺划算的。趁着这个时候便宜，我一次买了6个，也才20来块钱。姐妹们，这里还叼一个小椰子，但水都已经干了。砍椰子其实挺累的，我感觉它比较消耗体力。这个老吗？不老。第2个椰子，这个椰子好嫩哦。这里是半只鸡，蔬菜拼盘，豆制品和蔬菜拼盘，老宝贝调的灵魂蘸料，闻着就超香，然后又有点辣，酸辣的。这是我们买的元记云饺的鲜肉馄饨。看着大海吃椰子鸡。老公，舒不舒服？舒服。背后就是椰子树，对吧？摘了就往这里倒。然后这里就有个单身狗，对吧？这里还有个单身狗。这个小姑娘会玩了，跑大海来吃椰子鸡吧。舒服。还有3分钟应该可以吃了。香喷喷的椰子鸡，又鲜又嫩还香，绝子啊，姐妹们！那个汤有点烫，你喝一点先了。好，喝口汤缺是吗？个什么？缺一点红枣，缺点枸杞。我那里有枸杞啊。不用，不让你提供。除非你再去搞点鸡肉，不然的话肯定是不够的。明天你可以自己搞，东西你拿去用完给洗干净就行了。好。本来是有想过要让你加入的，但是我打电话你联系。耶！我们吃不到，我没有买。也是我们的直播解说。可以。好喝吗？好。好喝不那汤？好喝，好甜啊。哇哦，绝了！好，我要去找东西吃了。去吧。
你去店里啊，店里应该有饭吃。去吧。嗯。怎么样？嗯，好的。再吃一口。好吃啊。嗯。我想多吃几次椰子鸡，好吗？好。啊。哦，你整锅蘸料就这样子吃了。嗯。好厉害。再入味一点。好吃吗？好吃。老公，你鸡肉洗了吗？洗啦，肯定洗啊。在质疑我的工作是吧？一块黑什么？一点点不怕的。好。到我了，快点！看看是什么？做贝壳的。给大家看一下全部的样子。我买了5个。这样子吧。怎么样？还行吧。但是你去哪里找那么多小贝壳能装它？我没有那么多吗？不知道，你们很难找啊这种贝壳。我上一次不是点了蛮多吗？嗯，可以啊，有。没有的话，到时候再去点吧。这是我买的，涂那个贝壳的油，买了3瓶。这是我买了装贝壳的相框，然后这个也是透明的，然后这个是涂的油。